有一批宝藏。同期那光养啊，挖出好多啊，赢来。就在这个里面都挖到好多啊！今天终于要发财了，兄弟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大表哥。在这个山寨里面有一个30多亩的大鱼塘，堂主和我们说保底有3000斤鱼，重要的是只要1万块钱就包给我们。这么好的事情还轮得到你大表哥呀？这次我也是学聪明了，特意花3000多块钱买了一个探鱼器，咱们先探鱼再煲汤，这次总不会亏了吧哈？兄弟们，这个地方看起来不简单呐、啊！藏宝谷啊！藏宝谷，没有宝贝，一看就是易守难攻了。到了。这个是属于一条那种好长的一条溪流一样哈。它是名字叫江吉垄，有几个湾，它是很细长的，中间是微型的，深的时候也有10来米。你跟我说是有30来亩对吧哈？那绝对有30来亩了，保守估计最低都有2、3千斤。它放了一条很大的70来斤的一条鱼在里面，70多斤的鱼，那你这个保底有2、3千斤鱼，就确定1万块包给我啊？肯定啦，我们都是你忠实的粉丝了，关注你好多年了。我今天也是特意带了一个这个探鱼器来，我来先探一下鱼。可以，随便探。那我直接去探了。好。它这个放到水里面的话，就可以看得到这个形状了。哎，这里就能看到鱼了。这个黄色是多大的鱼？50厘米左右，就是50厘米也不小哦。对，4、5斤了。这开了这么久才发现了一条鱼。哎，这里红色的，哦呦，看到没有？好几条，就在我们船这个下面。全是鱼啊！哥，这1.4是不是1.4米长啊？那不可能，这只是水深1.4米。那个是不是3WB？那就是大鱼，超大鱼吗？3米多长啊？没有。人家的都是70厘米以上的。还有这个白色的是小鱼是吧？哎，前面又来了一群，就这么一个位置，这还没有1亩就这么多鱼，那30亩30个这么多的鱼的，不得了，保证我们不会亏。哥，这个靠谱吗？你刚这么说，我都感觉太靠谱了。这个我也不知道靠不靠谱，我也是第一次用这个，我不知道啊。当时确实3米都看到好大的条鱼，那才拍的照片。当时拍的是这个鱼的好长，是哇塞，这个都有1米长了。兄弟们，如果按这个探鱼器这样显示的话，咱这次是肯定是稳赚了哈，直接去给堂主钱了，走了。堂主，刚才我用那个探鱼器也探了一下，确实看到里面的鱼还挺大的哈。你们确定就1万块包给我不？肯定确定的，不反悔。不，来，直接扫钱。兄弟们，1万块钱已经付过去了，放水去。你要注意安全，就是小心点哈。不会现在就拔起来了吧？出来了，水出去了。就在放水的时候，得知下面被东西堵住了，捅了半天还是不出水，于是我们敲墙扩大放水口。我来的时候我还看到这里有一个叫什么藏宝谷啊。原来有的人把这个田啊一长的，就是埋在这里啊。太平天国的时候有个洪大全，他已经在这里练过兵，然后好像是听他们别人说有一批宝藏在里面。有一批宝藏。会不会这个塘里面有？有可能。同期那光养啊，挖出好多啊，赢来。就在这个里面都挖到好多啊。当时有日本兵驻扎了一个就是学校那边，就家里就把你的东西啊啊，日本鬼子他妈的要干死日本鬼子。要赚钱的厂就是不容易，对吧？下面准备好了没有？好了。1、2、3，1、2、3，水大不大？大。这个大风寨的水啊，确实挺深的。咱们是从中午12点钟放到了晚上的11点09分。这个水啊，放了1天1夜，已经放干了。这次用了探鱼器，肯定要挣钱。上车抓鱼。表哥，还是你这次坐着舒服，跑山路都不累。上次坐朋友车，腰都快颠散了。你这座椅软和又贴背，跟家里的按摩椅似的。那可不，这次鱼塘3路多，我特意开了这台捷途 X70L， 这个是磁悬浮头等舱，全车采用12层舒云座椅，不仅坐着舒服，躺着更享受。你把座椅放倒试试。哎呦，这直接一键就躺平了，确实舒服，跟小床一样。我先睡一觉，山里面你看稳点。行，放心睡吧。这车可是采用了 CDC 电磁悬挂，而且还有3种智能悬架，主翼模式可调，过山路也不颠簸，这开的比平路还稳当，你就安心睡吧。到鱼塘了，醒醒，该捞鱼了。哎呦，
这坐太舒服了，一路都没感觉到颠簸。是这一堆电子悬挂实在厉害，就和坐头等舱似的。那肯定啊，磁悬浮头等舱可不是吹出来的，这个是豪车才配得上的。经过1个晚上的放水，你们看一下，这个完全成了一个峡谷了哦，还是头一次抓这样的鱼，好多鱼啊都已经浮头了，咱们赶紧去抓鱼了，走了。哎呦呦，这感觉好像摸下去全是大头鱼是吧？哎呦，好会跑！哎，这啥鱼啊？鲤鱼，还挺漂亮的。你看那个70公分以上的鱼呢，估计就是这个大头鱼。给你看一下，这个大头鱼很漂亮，真的很漂亮，大头鱼。上货。我也这个鱼真漂亮，它这个水库里面的品质是相当的好，个头都是一样大的哈、还带点金黄色的，对对对对，抢着要。赶紧把这个鱼要拖上去打养哈，我们这前面抓吧，前面那里还一窝。下来帮我抓，目前还没发现那个大的哈。这不是说放了有70斤的吗？去哪了？目前还没发现，应该是在这个峡谷上面。哎呦，这啥鱼啊？哎，这个有个什么不同的？哎呦，一条不同的鲨鱼啊，这鲨鱼，哎呦，这胡子鱼漂亮啊！哇，这个黄鸭头真大。猛哥，哎今天有种在那种河沟里捡鱼的感觉。哎，对。哎呦呦呦！你不能硬给它刚，要摸着它的头，摸着它的尾，慢慢的给它抬上去。哎呀，兄弟们，估计这个船底下密密麻麻全都是鱼了。要把它揉开吗？那这就上去了。这出来了，出来好多了。来，先把它抓到这个旁边的。今天终于要发财了，兄弟们！我是前面真的是麻了，密密麻麻全都是。我们沿着这里一直抓上去哈。上回这又跑了一条黑鱼，好大，抓到了，来了，兄弟们！大老鱼，哇，漂亮！70多斤是什么鱼啊？青鱼啊！鱼去哪里了？我连草鱼都没看见，还有青鱼啊！来，一手一个不一样的品种，看到没有？那个角落你看一下黑鱼。靠了这个墙角的都是值钱的鱼啊哈，连黑鱼都出来了，头都出来了。这里好多条，好久没有打过这么富裕的仗了。这只要泥巴里摸进去就是黑鱼，这也是草鱼啊！草鱼就这个样子的，这么小啊？是，它草鱼完全不大，就这么一点大。它这个地方有可能是有点像甲鱼溜下来的那种的，这个地方，这上面都被人走了一圈了。有甲鱼都被人探了一圈了啊！哎，你看到这里多少鱼哦哈！这一路上来，这里还有渔网哎！你的鱼是不是被别人偷了哟？那还有鱼啊！哎，还真有，来了一大群鱼。你别赶这个鱼上来好吧？别赶。今天鱼多吧？赔也没关系，我们天气已经感受到湖南的热气。哎，终于抓到小张子，对不对？可以。来，先搞，搞，搞什么？搞什么？过生日不是过生日，就这样子才像抓鱼。今天瑞哥过生日，哎，这个过生日，来，要我蛋糕你摸泥巴的。兄弟还故意帮我们开无人机过来那个吹风。野生的粉丝在干嘛？我丢！打野！这上面全被抓完了。你看这个脚印一直是，它是从那里下来，从这里一直摸上去的，水都是浑的，没有动过的水它不会有这么多泡泡，这一路上去全摸了。而且它是从那边下来的，它不是从这边来的。这里还死了一只鸟。不知道。我估计我们追到上面还能追到它。这是甲鱼，哪里甲鱼啊？那人走的。他拿耙子到它了，他以为还有甲鱼，他拿棍子到戳了，你看到没有？他这样子姿势的，我给你模仿一个，就这样子。这应该还不止一个人呢，走的密密麻麻，全是脚印。搞得这个事情好尴尬哦，要把这个案子破出来。大表马上就来了，你还到上面追他？上面也有脚印是吧？
他都跑到山上去了，还是跑哪里去了？跑到山上去了。把我们没事以前的那个没事，人家就拿风气都会搞坏啊！这个案子要破出来哦。没关系，这表哥亏了，我再补个鱼汤给他。那我们那个70多斤的大鱼是不是被他背走了？我是昨天晚上过来找甲鱼的，找甲鱼的。山里来人了，那边里面又来人了。那个里面来人。哎，兄弟，是不是你抓了？没有啊。大表哥，我们马上把这个案子要破出来，你这么引过来。没事，这已经抓到很多鱼了，咱去看一下收获吧哈。这看收获。弟弟，我不是觉得抓了好多鱼吗？就这么一点吗？都在这里啊，全在这里，确定吗？对的呀。看看这1万块钱包的汤到底抓了多少鱼？先称大头鱼哈，我们去称大头鱼。里面还有很多鱼。好，可以了，这一桶多少200。咱是去了皮的哈。大表哥有点咸哦，这2个小鱼就给我宰去吃，多拿点是拿2个，你帮我们在塘里面抓了那么久的鱼，都在口袋里面去哦。就拿2个啊，够了。应该去上一天生活啊。第3桶319斤哈，哎，这个52斤，美袋子89斤这个。这钓的什么来了？哦，给我们钓水晶来了，还有这么大的西瓜呀！哎呀，太感谢你们了，真的是。来拿水喝，拿水喝，先喝点水。啊，104斤，好，这鱼也是好起来了，坐上了飞机了哈。现在咱们已经把这个鱼全部已经统计出来了。大斗鱼是抓了多少斤呢831斤，咱们可以算8块钱一斤。6648。然后这个杂鱼的话是多少斤245斤，给它算个7块钱一斤。7块钱一斤的话是1715，总共是多少钱呢？等于你自己看一下吧。我自己看什么意思啊？8363减去1万，亏了1637，又亏了。我们有这么好的便宜，你占不到啊！但是这个有了高科技，我们这个鱼确实是比以前的好多了，对吧？哈。但是你买机器还买那个判鱼机还花了3块钱。